大家好，我是醉。今天接着我们的拳皇九八4.7版的实况比赛解说啊。这场比赛来自于八神月和灯神，双方的玩法是一个助理，两个随机。这种玩法对他们两个来说好像并没有什么影响，因为他们两个好像都是凭借最后一个角色来打输出，特别是灯神，板次良那个光环太大了，导致前两个角色都是感觉很没用的样子。现在看八神月的游历中招了，清水起手空爆弹。没有气的安迪连起来掉血还挺多。来看尤利，八神月对尤利好像并不熟练，现在又被灯神打了一套。灯神好像对这个安迪也不是太熟练，也有所断招。现在清退起手再打一套，起手打一套，两次起手都没有起来，反而被对手打了一个大招啊。好，这个随机打法确实有点尴尬。落地扔带走了。接着看八神月下一个角色，看来不到最后一个角色真的是没得玩呢。第二个回合，八神月的金馆长。好的，金馆长也是直接霸气脚，安迪也是快速的集气。这就允许安迪集满一管气吗？这集满一管气的话，那就如果被抓到机会呢，可就惨了。八神月貌似只会这一招，但是一招先吃变仙也是可以的。一点打击都又上了，现在又一发空爆弹，升龙，最后再来一发大招，推，没有推到，好吧，没有推到，金馆长不动了，现在又被安迪打一套，金馆长还是不动，八神也准备把这个角色放弃了还是咋地啊？看来他真的是放弃了，根本不会用，前两个角色直接送就行了，就是这个心态。第三个角色看八神的八神出手，八神感觉他不会再送了，你看他爆气了。不会用反而更加难受。过一下跳，百合哲中招了，现在八神他就来了啊，反手一个天堂之眼，轻腿接歇风，天堂之眼又放一炮，反过手来没有血了，一到八神感觉屠杀的时刻就要到了。接着看灯神下一个角色，灯神的财咒。财咒也是直接直击八神，反手用小跳百合哲，我们看八神又中招，起手，其实他那个轻腿没有连上，连好的话是完全可以连招起手的，现在反而又被八神抓了一套。灯神对这个财咒也不是对太熟练，快过来，小跳八克招，跳，哇塞，好，骗出了一手升龙，灯神又出了个迷之升龙，感觉这一次灯神这个财咒已经没用了，只能看板次良了。双方即将碰撞最后一局，现在接风抓过来，反手魁一下，小跳，好的，看财咒了，好机会，烈火掌，你看闪来闪去还是被抓到了，又是一发黑光，这一局对八神月是在刻意的秀黑光。第五个回合，来看灯神的板次良。这局也算是娱乐局啊，对，随机对他们来说根本就没得打了。葵花千云摁倒，你看不到最后一个角色是没办法打的，对他们来说，因为对随机他们也打得很少。现在八神走过来一个超杀，李光跟，轻腿又起手了，灯神精彩血，灯神就在这时他反出来了，但是八神的强反还没有用，他会不会打断灯神的这个强反呢？来看一看他会不会啊，灯神的开始了，砍刀手，空中一发超必杀，好了，好，中间断一发，再来一发打击上天了， CD 飞翔脚啪一下，战力全息，他能不能再次将下面的一管气打满，只有打满下面一管气才可以再次接招，他打满了，砍刀手空中再来一发龙虎乱舞，又是一个循环，把这一套只要循环好，后面是可以无限接的啊！只要对手有血，只要对手不强反，现在灯神看能不能再把一管气给怼满。这一波好像下死手了啊！波 ，CD 波，升龙砍刀手，升龙飞翔脚砍刀手，又一发斩灵拳，下面气还没有满。要满了，天地霸王拳马上满了，砍刀手满了，空中直接超杀，就在关键时刻让灯神熄火了，哇，这样搞的话对身体非常不好啊，关键时刻熄火了，现在八神一波黑光，
再次拿下灯神，灯神也是尴尬啊，正在玩的爽的时候居然被打断了。大家来报关注每天更新期待的视频。